现在就准备变身一下，我终于可以坐下来了。这个要坐下来比较方便一点。好 ，OK， 好，那我们来看一下，在这里，您可以找到就是这里 OBS 这个打开，我这里有准备一些素材。好，我们我把它先抓一下，您画面待会可以看一下，在这里这个。好。啊，你找到这边，那这个呢会进到我的就是那个云端硬碟的地方。好，打开 ，OK， 进来了。那您进来之后呢，我有准备几个，还有背景图啦，还有透明图，这些都 OK 哈。所以我就从这边，我先找一下我们的。好，这个我就要的，我就把它下载下来。好 ，OK， 我再找几个素材。那这个位置各位应该这样就找到了哈。好，这边呢也有，其实还有一些图库哈，那我有准备像这些有没有？好，所以如果您要讲桌啦，这里我有准备几个，好，下载。好了，那我就先准备这两个就好。那我怎么拿进来呢？我通常都用最偷懒的方式，就是你就按着它拖曳到这边拉进来，好了。啊，这样太快哈。好，那再做一次。按着它，不要放开滑鼠，拉到这边，等它打开放上来，这样就好，有没有？我只会偷懒，因为 Mac 也是这样用，最近被训练过了，所以OK 好，那现在呢，我再把我自己画面加进来喽。反正我现在 demo 一下，老师先看就好。好，那等一下我们会有时间让大家操作一下。现在呢，我还插一个我的视讯画面，对不对？我的视讯画面，那视讯画面就没办法像这样拖曳啦。我们刚刚那种方法，你图片啊、影片啊、声音都可以。那我现在呢，就从这个地方，你看我在下面这个地方，来源按一下加号，有没有叫视讯截取？哎，为什么会这样跳？好，视讯截取，好吧，按一下。好，那这个呢，它会要你一个名称，这个你可以自己给它一个名称哦，你不给也可以，用预设的。好，我就确定。OK， 这样我画面就进来了。因为右手边你现在看到这一个是幕后花絮，前面这个才是我，所以我现在有两台网络摄影机，这样可以。好，那所以我就按确定喽。我现在人是不是就在进来了？对不对？好，那老师不太习惯这种上课方式嘛，这样太豪华。好，来，那我现在要坐到桌子后面去，对不对？所以这就图层顺序啦。你看在这里，你按着它拖曳，有没有往下？这样我是不是坐到桌子后面去了？对啊，那大小要小只一点，我们就来这边就好了。好，那我后面这个绿幕就要准备派上用场了，所以我拉过来。其实为什么要特别这样做？因为这样你有没有觉得，您要做这种，不管是影片的制作还是那个，有没有变比较简单？以前这些动作你可能要电视台要花比较贵的费用，嘿，好，那我这样进来了，我们要把绿幕去掉哦。那怎么去掉呢？我就在自己的图这个上面哈，自己的上面按一下右边，或者我在这里按也可以。您会找到有一个叫滤镜，倒数第二个滤镜，这个跟平常大家用什么威力导演啊、绘声绘影事实上是一样的，只不过是改用即时的而已。好，点一下。好，我找左下角这个加号，就是特效滤镜里面这个。好，特效滤镜里面加号有一个叫做色度键，好，英文的话叫 chroma key 哦。那这个部分呢，我就按一下。好，确定。那因为呢，它预设是去绿色，所以你有没有发现我后面已经不见了？那这个是即时的，所以您可以拉到旁边。平常我都是这样，我拉到旁边，我可以直接就看了，边看边调整我的参数。好，边看边调整我的参数。您看在这里，预设这边，你有没有发现现在是绿色的？嗯，对，预设绿色。那所以如果待会您是用蓝色的，你就选择蓝色的。那我们要去做调整呢，主要调哪里？主要调这几个地方。相似性、平滑度跟建设溢出减少，那您调整的顺序由上而下，不要跳着调，因为相似性是最重要的。好，相似性是最重要的。再来，平滑度呢，就是调我这个
你有没有发现我身体旁边还有点绿绿的，就是调那个边缘。好，那最后呢再调这个你的所谓的彩度，建设艺术就所谓的彩度。那我调整一下给大家看，如果我相似性调越多，有没有人就不见了，对不对？所以你知道我现在今天要请这些位，请那些位老师，但你麻烦你选绿幕好吗？好，那我去到这样，但是老师稍微留意一下，尽量不要让它有这个。你如果发现画面有这个夹夹丝呢，有没有发现有夹夹丝？这个就表示已经变半透明了。你看我右手边，所以这样就太多，我就再拉回来。有没有？没有，这个看麦克风这里比较清楚，对不对？这样就会很清楚了。好，第二个，如果你觉得旁边还有点绿绿的，你可以再稍微调整一下。当然一样，太多还是不见。好，所以你就调整一下，旁边会好一点，这样子。但是椅背是还在的哦，这样可以吗？因为它不是绿色的，所以这个还会在，哎，还会在。好，所以这样子，所以你若坐那个董事长椅有没有？后面就会高起来这样。好，那我们看一下建设艺术，这个就是所谓的色度，就那个彩度了哈。你看，啊，你有变黑白哦，往左边拉有没有变更鲜艳？所以它预设是没有那么鲜艳，你可以自行调整，这样就 OK 了。但是我必须跟各位讲，摄影机真的有差。我现在前面这两台是某家品牌的，因为其实网络摄影机要比较高档的不多，就罗技跟微软，主要这两家啦，主要这两家。那所以如果您用的是一般的，就是那个比如 notebook 上的，除非您是我刚刚看到有些老师 Surface Pro 的那个 OK， 或者 Mac 的那个画质真的没，就跟我这个一样。好，那所以如果是一般的，可能它的广度啦，还有收音的品质就比较差一点。这样老师 OK 吗？你有没有觉得这样有什么小缺点？有一个小地方哎，您没看到这里，有没有发现这里没有？那除了你可以这样移动以外，万一真的没办法移怎么办？这个时候就需要搭配一个东西，就是裁切。所以我在这里我会搭配一个快速键叫 ALT Alt， 因为呢平常我们按住这个是不是调大小，可是我现在要裁切，我就按住 ALT， 我把这里切一下，老师有没有发现变颜色了？这样你就看得很清楚哪一边有裁切嘛。好，所以这样子我就开始录制，这样我就把我的画面录下来了。所以可以接受，可以，老师可以接受你变网红吗？没有啦，我们不是要做网红，对不对？我们是希望说，哎，其实可以让大家教学比较有不一样的情境嘛。你不一定说一定要，我就要用真实的东西去做，因为其实有些时候我后面也可以放影片啦，啊，跟同学做讲解，这样其实可能同学会对你更崇拜一点吧。我不知道，但是最重要的是说您在教学上的工具，这样会比较方便。好，所以这个我稍微示范一下，你看我把它停止录影，那我这一段我就录起来咯。你看它预设是 FLV， 但是呢它内建有一个转档程式在左上角这边，你可以看到这里有转档重新封装的，所以我就把它重新封装一下，它就会帮我们变成 MP4。 好，一下就好了，一下就好了。所以呢有没有多一个 MP4 了？现在这样打开就可以。当然你也可以选择说我 要怎么样直接就变 MP4， 不过等一下我要跟各位说明一下，这样有没有就录下来了？哎，就录好了。好，所以这个是给大家做个参考，您可以像这样做啊，但是稍微留意一下哦，动作不要太快，还有那个手指不要乱指，有没有？因为这样会超过。你动作太快的时候，不要忘记了我们是什么，还是用软体嘛，所以这个时候会牵涉到一个问题，就是运转的速度。噔噔噔噔噔，各位有发现了？有没有？所以老师要轻声细语，动作慢一点，慢行进，你不同安尼站得不好。好，就是动作慢一点，它比较不会有那个蓝绿幕去不干净的情形。好。